老爸给了我30万，让我把老家给他装一个度假风的大平层，用来养老。这不，老爸给了30万，说我装修这么精明，让我把老家也装了，给他们养老。这是我从小长大住了近20年的地方，虽然这几间房还有前后这些地都是我家的，但是要装修成度假风的大平层，难度系数也太大了吧。不过既然是爸爸的心愿，我愿意挑战一下，因为老房子时间太长了，属于危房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自从我学会了装修省钱，我爸给我这难题也太有挑战性了吧。别看我家这几间小破房，还有前后这些地，这是我爸妈结婚的时候我爸自己一个人砌起来的家，也是我从小长大住了20年的家。为了爸爸的心愿，我愿意挑战。但是老爸跟我说30万，感觉有点悬啊。房子时间久了，该裂的墙和顶都裂完了，办完登记手续得拆了重新翻建。因为我们这不给建楼，所以我打算把主体建成房子里面的风格，我打算区域划分出来。不说啦，我去研究布局设计了，下期分享我的装修流程。谁能想到我人生当中的第一套大平层居然是老爸给的。装修第一步，先去村里办登记手续，因为房子时间久了属于危房，得拆了重新翻建。30万建极简风大平层太有挑战了，预算有限，所以能自己动手的必须自己上了。先把我以前睡的这个房间中间这面墙拆了，旁边做一个主卧，哈哈，这个厨房有20多平，准备做一个超大的极简厨房。后面倒掉的地方准备做2个卫生间加一个书房。这个房间打算做一个原木风的卧室，这个位置是我家以前的茅厕和猪圈，墙倒了，底也裂了，打算拆了重新建个差。装好以后欢迎大家来喝咖啡哦。刚好我们村有人拆迁，拆下来的砖2毛1块，这不一下给我省了5位数不止。砖买好啦，下一步准备研究主体造型。朋友们，主体建极简平层的话，你们觉得是做为了给爸妈养老，我决定回老家建一座极简风大平层庄园。面这一块打算建个咖啡厅花园。话不多说，准备和我爸开始除草砍树根，还请来了我姨父帮忙。有一个问题想不通，为什么老家的杂草会变成树啊？怪不得我家房子倒了，这个大树根比我年龄都大呀，都长墙里了。还得是我姨父手上这大电锯，不然和我老爸砍个1天1夜也难呀。我姨父负责锯，我爸挖，我和老弟负责善后清场。这流水线的活配合的简直堪称完美。4个人忙活了1天，砍了 N 棵杂树，终于看见了希望。未来这一片就是我的咖啡厅休息花园。明天挖掘机进场退房啦，下期见。挖掘机也来了，先把地面整一下，这里打算建2个卫生间和1个书房。不得不说，挖机的效率是真快呀，3下5除2，地面整好了，地基也挖好了。房子后面这些墙体时间久了都裂了，属于危房，所以让挖机拆了，打算重新翻建。我们这不给建楼，办了手续，打算重新翻建成极简风的平层。真的是建房几个月，拆房10分钟，挖机咔咔几分钟就拆完了。后面拆完了，跟师傅对接了一下前面的外墙设计，这边打算做3排超大的全景落地窗，所以先把走廊和柱子拆了，后期这面墙也要拆掉重新砌，然后整体安装超大的落地窗，拆了顶，砸了墙。前天还把猪圈给拆了，准备建个多功能大厅。经过我和老爸马不停蹄的赶工期，多功能大厅和后面的主体都已经建好了。因为做极简风，所以原先的人字顶要换成平顶。今天挖机来拆顶。下一步开始建前面全景落地窗的墙体了，打算做个超大客厅，这面墙就不要啦。地基挖好了，已经在建了，下一步就是人工拆顶。马不停蹄赶工期，点个关注看我装修吧。老爸说30年前他一个人砌好的老家，如今翻建也算是完成梦想了。看着我爸的背影，忽然觉得帮爸爸完成梦想也算值得了。不得不说，师傅们砌墙的速度也太快了，多功能大厅还有卫生间书房这边的主体也都快完成了。因为是极简风平层，所以前面的玻璃我打算全部做成全景落地窗。玻璃太大，地基得稳。师傅们开始继续建地基，我弟帮忙搬水泥，我们开始轮流给师傅递砖，朋友们也来帮忙搬砖了。照这个速度，1个月建完一座房，速度稳稳的了。明天开始建厨，准备花30万盖一座度假庄园，花了10天时间，把破旧不堪的老变成了这样。今天已经开始翻新厨房啦。第一步先整地基，师傅他们已经人工开挖了，挖好地基。第2步开始浇筑混凝土，考虑到圆弧墙体承重，所以打算用砖砌，担心师傅们砌不圆，所以老爸用钢筋焊了个模型。哈哈，别说老爸这模型看着还真不错。固定好模型，师傅们先把地基2边的墙体砌好，然后就可以顺着圆弧来砌墙啦。哇哦，师傅们
们砌房的速度太快了，2天时间圆弧已经完工了。看现在的样子，是不是已经有那感觉了？期待的样子已经开始慢慢呈现啦。我们下期见。回村自己建房的一定要知道的省钱流程，能轻松省下10几万。家这种属于翻新，不用全拆完也能建成自己想要的效果，相对比较省钱。先想好你想建哪种风格的主意，找个设计师出图，师傅按图纸施工，这样也避免了后期返工。不管你是重建还是像我家一样翻新，只要不是超过3层楼，建议大家选择砖混主体，就是像我家这种砖头砌好，柱子和圈梁用混凝土浇筑，至少省下20%。算了，可以指土建施工分为3。如果你不懂没有时间的，可以选择半包和全包，提前谈好价格，避免后面有增项。如果想省钱，直接和我一样选择轻包。我爸做了40年的瓦工，他说即使你什么都不懂，轻包师傅也会给你列好材料清单，你只需要去按量购买，谈好价格，至少能省10%。建房其实不难，只要肯花时间，一样可以既省钱又能建出实用美观的房子。觉得有用的点赞收藏吧。经过半个月的奋战努力，我这平层庄园外面的主体终于快搞完了，也终于可以开始对室内格局下手了。跟师傅沟通了一下，准备在这里开一扇半圆弧的门，通往卫生间和书房。谁能想到，我就晚来了2小时，师傅就给我砌成了这样。这好像是圆弧，但又好像跟圆弧没有太大的关系。你们觉得像不像山丘？你们知道吗？师傅信誓旦旦的跟我说没事儿，粉刷肯定能整圆。我咋那么不信呢？就在我深思熟虑师傅话的时候，我爸他们已经把客厅的2个门垛砌好了。为了承重效果，必须要在门顶加一块横梁，这不几个人咔咔就加固好了。师傅们在干活，咱也不能闲着不是。捡砖这事儿我在行，毕竟2毛1块的砖，这满地的2毛才是我的动力啊！还来了3个免费劳力来帮忙了。哎呀呀，不得不说女生的力量才是无限神奇，只要男生不在。别说饮料瓶盖了，你看这捡砖都行了吗？嘿嘿。为了能够拥有带独立卫生间的主卧，所以让师傅现场给我砸了个门，然后门顶加固了一根横梁。卫生间妙啊！正当我们决定要不要下个早班的时候，浇筑混凝土顶梁立模的师傅送材料来了。师傅量好尺寸，咔咔一顿钉钉子，先上立模底板固定，这效率可以啊！我家这一圈横梁的最后一块底板也卡上了，天也快黑了。师傅说明天早上来上侧板，然后开始浇筑混凝土顶梁。那咱们明天见啦！自己回村建房，这样奇葩的封顶方式你肯定没见过，居然只需要红砖加彩钢就可以把屋顶建好。只见这2位师傅先用木板拼出布槽框架，随后把周围1圈的圈梁全部用钉子固定上，下面用几个木架顶住，拉好线，再把1圈的木板固定好。紧接着我爸和另外一个师傅把长钢筋和正方形的钢筋摆好位置，然后用钢丝把它们固定成钢筋笼子形状，再把固定好的钢筋运到屋顶的木框架内。1圈的圈梁都要连在一起，所以得用固定好的钢筋笼依次布满整个1圈。固定好就开始现场人工浇筑混凝土。眼前这帮师傅们在建筑行业摸爬滚打几10年，早已配合得相当默契。一个在这里配混凝土，2个师傅运，这边下面铲，中间地，上面师傅开始建筑找平。不得不说，师傅们的效率和速度真牛，半天时间全部浇筑完了。看到这里，肯定会有人好奇屋顶为啥不一起浇筑？原因1，房子是翻建，圆根基没动，浇筑混凝土重量承受不了。原因2，混凝土成本太高，不含人工，我们这里的价格一定是500-600一方，一个顶起码大几10来万。说这么多，其实还是因为我穷。最终我选了10公分的灰色彩钢来做屋顶。优势1，彩钢轻，地基承重没问题。优势2，省钱。我家所有屋顶包3，安全保温隔热的问题。目前我们这里的农村采用彩钢很多，用着都没有问题。后期我也会在彩钢上重新做防水，所以也不会漏水。但是彩钢板有个最大的劣势就是丑，既要省钱，还要考虑到我的整体风格，也就是说既要做平顶，屋顶也要留好坡度排水。所以思虑再三，铺好彩钢之后，又让师傅们在圈梁加砌了40公分高度。只见师傅们砌完之后就开始粉刷了。现在这样看，正面既保留了平顶，屋顶也预留了排水坡度，加气和浇筑梁之间还留了一个5公分边沿，到时候可以用来做内嵌灯带。看到这里，是不是觉得我这个设计还可以？你们有啥好的建议，也可以留在评论区哦。